乾坤莫山在，仰天长叹路漫漫，前生今世本无奈，常怀一笑红尘外，难得糊涂自由在。哦哦哦，难得糊涂，哦哦，又在，哦哦哦，难得糊涂，哦哦，山在，哦哦哦，又在山在。风过日月天地转，人间沧海成非爱，是非恩怨何处断？却看乾坤莫山在，仰天长叹路漫漫，前生今世本无奈，常怀一笑红尘外，难得糊涂自由在。难得糊涂，哦哦，又在，哦哦哦，难得糊涂，哦哦，山在，哦哦哦，又在山在。既然先生这般有心，碧云寺的花草果木中尚缺一物，不知先生是否察觉？碧云寺的花草果木什么都不缺，可只缺一样。什么？竹。清雅法师，板桥先生如此慧心慧眼，何不请他留下墨宝，也算是补偿碧云寺中这无竹之憾呢？啊，毕公居士言之有理，言之有理呀。如果公子不嫌弃，板桥一定做上青竹一幅。哎，一幅可不够。清瑶法师，我请你千岁来殿下数一数。千岁殿下，宫里来人传话，说皇上今夜要召见外国使臣，请殿下务必下山作陪，请殿下立刻下山。奴才已将轿子备好在殿外，殿下您看是不是？知道了。是。你不要再多言了。大师，你不是说他就是当今皇上的皇叔，允许殿下。千岁在上，快快跪下。千岁在上，请受草民一拜。哎，请起，请起，快起来。谢谢。不知不为过嘛。青崖大师，刚才我说什么来着？您让老衲数什么来着？哦，对，你带我去数一数这东西耳房有多少间，一间放一幅各异的竹画，7天之后，我要陪皇上来此欣赏。那么，就有劳板桥先生了。画不出来，定你个欺君之罪。奴才，还不快滚！这。没想到，像皇叔这样老实的人，也会想出点子捉弄人，有意思。坐。谢皇上。我也是给气出来的，临时想出这么个点子来。其实郑板桥这个人是个很有才学的人，他的言谈举止都是很得体的。啊，朕听说他们在琉璃厂，当着御画师金敏之的面儿，把他的字画给贬了一通，闹得满城风雨。看来他们都不是什么
反角啊！臣下在山上就听家人说了，还听人说钟文奎总督大人把他们带到府上设了家宴。钟文奎是个懂诗书字画的将军，他能给面子？钟文奎再懂，也不能跟皇上相比啊。7天之后，皇上到碧云寺去看看郑板桥的字画，不就一清二楚了吗？你知道碧云寺的东西耳房一共有多少间吗？不多不少，整整81间，是应99之级数的。7天的时间，你让人家一间房画1幅竹子，还要形态各异，亏你想得出来。皇上，他要是真画不出来，我又能把他怎么样呢？不过是借此机会认识认识这帮画友。可是君子一言既出，岂可轻易改口啊？那以皇上的意思，他要是真的画不出来，我还得告他的官，问他的罪。那就看你自己的了。哈，所以我请皇上去碧云寺，到时也还有个定夺。哦，到时候你就可以藏起来，这个恶人让朕来替你做啊？不敢不敢，臣下只是以为皇上素爱书画，所以你就别所以的了。届时朕去碧云寺礼佛，一并看看就是了。哦，多谢皇上。嗯。金大人，啊，金大人，哟，林大人啊，郑板桥羞辱您的那口怨气，学就给您出来了。说话小点声。成了。慎亲王设下了一个深不可测的大陷阱，轻轻巧巧的就把那个郑板桥给丢进去了。这下他郑板桥就是有天大的本事，也甭想从里面蹦出来了。哎，那个郑板桥机敏过人，他不会知道这背后的事情吧？哎呀，尊师过分谨慎了。王爷惩治一个小百姓，就好像老虎脚下踏死一只小蚂蚁。宫里的人就是听说了，也只当是个笑话说说罢了，谁还把他当个正事儿追究个中缘由？哎，别说太远了，说说慎亲王是怎么把那个郑板桥丢到井里的？一个金元宝打通了慎亲王侍卫崔怀，崔怀把我设计好的小画传给了青崖大师。青崖大师责怪郑板桥的时候，姓郑的不知底细，大发牢骚。他哪会知道，这时候千岁殿下正在屋外听着他的牢骚话呢。后来呢？慎亲王板着脸，指着碧云寺东西9981间耳房，命郑板桥给所有的耳房都画上一副竹子来，而且要形态各异，时间只有7天。啊，就7天？对呀，只有7天。慎亲王临走的时候说的，7天之后他要亲自陪皇上前去观赏。此话当真？学生亲眼所见，只是慎亲王没有发现学生就是了。则是，您看这口气出的还顺畅吧？啊，好，这81幅各不相同的竹子，只不过用7天来画，要是完不成的话，哎呀，这要是完不成，哎，要是完不成，那就是欺君犯上之罪啊！他郑板桥就是有天大的本事也完不成。金大人，您就等着瞧吧。林大人，我请你去东来顺啊。哦，走，请。哎呀，来，请，来。让我怎么说你呢？你也太任性了！
阿爹，少说2句吧。梅子，你听娘说几句。你爹不是不关心你的终身大事，他也是费尽了心思啊。他请人到府上来喝酒作画，不就是想弄清楚是谁揭的谜底吗？可是揭谜底的有2个人，你爹他也犯难呐。我已经跟你说过了，你不能把2个大男人都招到家中来吧？那谁先说的上联，那就是谁呗。你看中了郑板桥是不是？我没那么说，爹爹，你看不上人家是布衣，那是真的。放肆，越来越不像话了。梅子，郑板桥走了，是你去传的话？哼，不走又怎么样？啊？亲王，哟，张大人，什么事这么紧张啊？钟文奎遇到麻烦了。哦，坐下说。坐。谢亲王。总督大人出了什么事啊？钟大人呐，麻烦事大了。前几天呐，他把金敏之这个人给得罪了。不就是扬州画师弃了他的那件事吗？这件事还有什么文章好做呀？亲王您不知道啊，他们恰恰是在做文章。他们悄悄派了人到贵州去找阿坤去了。等等，我不明白，找阿坤干嘛？王爷您听我说，钟文奎和阿坤在云南共事就合不来，利用阿坤那是再合适不过了。金敏之和阿坤，他们俩并不熟悉。他们怎么会连上线的？事情是林叔操办的。林叔是金敏之的学生，他听说自己的老师当众受了气，这宫廷内外都在传说这件事儿，金大人他就没有了面子。林叔呢，替他出了这口气，找到了阿坤。哎呀，这一件小事闹了这么大。张大人还不知道吧？我在碧云寺就听说金大人在文化街受了辱，为此我还给郑板桥出难题，还找钟文奎的麻烦干什么？王爷，您听我说，扬州画师那些人，他金敏之好对付，可钟文奎就不一样了。是他让金敏之栽了跟头，也难怪金大人会生那么大的气。再加上宫里上上下下的议论，他的面子就没地儿放了。林叔听说了这件事儿，前前后后的张罗起来。阿坤又是林叔的老朋友，他能不出面帮忙吗？以微臣之见，这件事情再闹下去，发展成朋党之争，对朝廷就大事不利了。王爷，您看。张大人，我心里有数了。爹爹找小女有事啊？郑板桥托他的画室朋友把你要的清风竹海图送来了啊！画的真好，我怎么想的，他就怎么画的。刚才扬州几位画师来府上匆匆的道别，他们交了画就回扬州去了。可是郑板桥却留在了碧云寺，据说惹了点麻烦。怎么了？他背后说金敏之的坏话，让慎亲王听到了。
沈亲王虽说没有加罪于他，可他却要郑板桥7天之内画出81幅形态各异的竹子来。届时，沈亲王还要陪同皇上前往御览，我急也没有办法呀。看来这事儿，谁都帮不了他的忙啊。听天由命，菩萨保佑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贫僧恭迎圣驾，佛事已经准备停当，皇上还是先行歇息，再入佛堂吧。不用休息，咱们到佛堂去吧。皇上请。李大人，你是扬州人，这个画画的郑板桥听说过吗？回千岁爷，微臣离开扬州多年了，以前曾未听说，还是那天去琉璃厂见过。哦，皇上一会儿做完佛事，要去预览他郑板桥的字画，你先陪我去看看，他的字画到底怎么样？千岁，他的用笔微臣亲眼见过，他的功底不在我等御画师之下。不过千岁给他7天时间，画出81幅青竹图，太难为他了，是不是？哼，他竟然当众羞辱了御画师金敏之老先生，就连我的随从也当着我的面羞辱过。我给他出点难题，这不为过吧？殿下，您只是听别人说的，微臣以为这里面有好多事说不清楚，何不找一个那天在场的老百姓问一问呢？李大人，您真是仁慈宽厚啊，怕我委屈了你的同乡。哪里啊，殿下到了啊！自殿下走后，郑板桥日夜操笔，不曾离开4门半步。那他的画画好了吗？老衲不知，郑先生作画不许任何人进屋打扰。走，我们去看看。殿下请。郑施主，郑板桥。殿下请，殿下请。殿下，您来看，他人已经走了。
千岁殿下台谏，草民郑板桥遵意作得青竹图81幅，献丑不公，期盼赐教。无奈盘缠所剩无几，只好失礼殿前恳请见佑。宋安，扬州郑板桥。青崖大师，在。你怎么让郑板桥跑了呢？殿下息怒，郑先生的出走，老衲确实不知啊。哼，这个郑板桥戏弄了金敏之大人，又敢戏弄于我。殿下，怎么了？你看看这些画，你没发现吗？这些个画，除了他的画幅，一首题诗署名都没有。扬州的画派是讲究诗书画的，他留下这些光秃秃的画子，我怎么让皇上来预览呢？这不是戏弄我，又是什么呀？阿弥陀佛，殿下容老衲禀来。有天我与郑板桥谈诗，老衲拿出殿下的诗文给他看，他说殿下文才超重，神意非常。以此而论，郑板桥不留片字，想必是愧于诗文不如殿下吧。殿下，郑板桥留下了这些空白，足以说明他的诗文不敢与殿下一争高低呀。李大人也这么认为吗？是，微臣不敢妄言。李大人言之有理，由殿下为这些话题作诗句，那真正是珠联璧合呀。哦，此话怎讲？殿下，您看看这些画，我看板桥画竹可谓巧夺天工啊。殿下，您看这老竹，老竹天嫩烧，神话多风骚。您再看这新竹，春风春雨正及时，喜见金黄发几枝，1、2、3枝竹，4、5、6片叶。这些画自然淡疏，清爽宜人，春夏秋冬各具神态，见画如见人呐，抒发的是作画人的心态情绪。李大人不会是要替郑板桥说情而为其中的吧？启禀殿下，这可是微臣的一片肺腑之言呢。殿下，老衲听礼佛的百姓说，那天作画打擂是御画老板挑起来的，此事不能怪罪郑板桥啊。你们把我看成什么样的人了？我的意思是，郑板桥没等我回来就先走了，此等难得的人才，我是有心与之交友的啊。皇上驾到！请。允许叩见皇上。起来吧。怎么样，让郑板桥给耍了吧？7天能画出81幅竹子，这不是哄孩子吗？皇上，您去看看就知道了，请。皇上请。皇上，
这些画哦，皇上，这些画全是郑板桥所作，真是出人意料啊！只可惜他人走了，只留下这些信函。皇上要亲临御览，这是千岁殿下有言在先的。郑板桥他逃走了，这是有意的在戏弄皇上。依臣下之见，应当速速缉拿归案。李山，臣在。你以为呢？启禀皇上。金大人言之过矣。郑板桥这些字画，没有一幅是敷衍，可以说是情真意切之作，怎么能说是有意戏弄呢？听说来了5位画师，其他4位的画你们都见过吗？见过。如何？启禀皇上，以微臣之见，那几位和郑板桥相比，都不相上下。那4位，有的取山水，有的擅长花草，有个叫金农的，画人物颇有功底。哦。哎，李善，臣在。朕记得你好像也是扬州人吧？皇上真是好记性。微臣是扬州人。哦。扬州出人才呀！王明德，把梯子搬过来。哎，来了。管家，这些字画都拿下来吗？都拿下来。好。慢着。老爷吩咐过，这幅字画是皇上赐给总督大人的，动不得呀。梅子，你也知道，你爹骨子里是清傲的，他能打心眼里敬重扬州画师，那是我们家头一遭啊。你要是不信呐，你就去看看，花厅里挂的都是扬州画师们的字画，别人的都摘下来了。老爷夫人，遵照老爷夫人的意思，花厅已经布置完了，请老爷夫人前去过目。梅子，你也过来看一看吧。走吧。春花，我们也看看去。哎，大人，夫人，请。小姐请。好，老爷您看，我们都给挂上了啊，耳目一新呐！啊，您看怎么样？这是郑板桥的《清风竹海图》。这是黄慎的《居士图》，金农的《风动芭蕉》，王时慎的《雪梅图》，
高翔的《山乡吟》，他们这次画的画我都挂上了，您看。不错。爹，怎么金敏之的画还挂在这儿啊？我一看就有气。女儿，这可是皇上赏赐的呀，你没看见其他的字画我都摘下来了吗？啊？哎呀，爹，画有画风，人有人品。像金敏之这样的人，嫉贤妒能，你把他的画和扬州画师的画挂在一试，人家会怎么想啊？女儿说的也对，就是金大人来了，看见了，他也会不高兴的。来人呐！把那画摘下来。是。把这些画都拿到书房里去，妥善收藏。是。女儿，这回你该高兴了吧？爹。老夫，头几幅去卖怎么样啊？老爷发现了怎么办？哎呀，老爷有的是字画，都取下来的东西，那还会再搬回去吗？再说了，他也记不清楚有些什么东西，你不说，那鬼才知道。成，那我听王哥的。挑几幅啊，来。送子观音，请一尊回去，保证你抱个大儿子。来看一看吧，送子观音，你请一个。好白薯啊，栗子味儿啊，多点的连三。这些画，一般的人家是收藏不起的。您为什么要卖呢？老板，何必多问呢？你要不要吧？好，我要了。这幅150两，这幅180两，您看怎么样？卖了。王大哥，王大哥，卖了没有？卖了多少钱？1幅150两，1幅180两啊！这么高的价啊！没错。老板，卖画。今天这是怎么了？这么多来卖画的。客官，您当真要卖？这还有假吗？你给多少钱吧？我给你500两，怎么样？多少？500两。不过请客官稍后，带我去看看库房里剩下的银子够不够。行，我等着。你快请。你从后门出去，把这亲手交给金大人，速去速回。别误了事儿。是。
哎呀，客官实在是抱歉呐，库房里的银子不够了，我已经派人到钱庄去提钱去了。行，客官要稍后。走到那边喝点茶等着吧。这边请。哎呀，来，请坐，请坐。客官慢用茶。我店面上的事儿忙着，您别急。不急。闪开！咋看？出事了！这，哎，您这出事儿了。老板，人我带来了。哎呦，官人来了。谁是卖画的？就是他，他就是那个卖画的。给我拿下！哎呦，金大人，您亲自来了。就是这个人。去把那幅画给我拿来。这。大人，您看，好大的狗胆！皇上的御赐品也敢拿到市场上来贩卖？奴才就想要点银子，没想到犯王法，不胆包天的奴才！哼，这个也不懂。大人饶命！哎呀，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啊！我是钟大人家的奴才，看在钟大人的面上，您就饶了奴才吧。大人饶命！我下次再也不敢了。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吧！我下次再也不……带走！大人走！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啊！大人！妙啊！这不是皇上给钟大人的玉印吗？没错啊。知道我是从哪儿弄来的吗？哼，从旧货摊儿。学生没听错吧？皇上御赐的字画怎么会到了旧货摊呢？哎，故事就在这里，我就是为了这个事情来的。他钟文奎想干什么呀？把大厅满堂上都挂上了扬州的字画，却把皇上御赐品扔给了家奴，这家奴就拿到市场上去卖。刚才这个家奴交代，说是钟文奎令他从花厅取下来，藏到了后院的杂货库里，取而代之的竟是那几个扬州人的画作，这至少是对皇上的大不敬吧。这是个把柄。不过金大人，单凭这一点还是扳不倒钟文奎啊，所以我即刻来找你呀。你给我出出主意，这个钟文奎他早就对我不恭不敬了，不让他栽到我手里，我不甘心呐。恩师的意思我明白，圣上不是偏听偏信的主。对了，金大人，你说说，这几年你在皇上身边，什么事让皇上最头疼、动杀机的？这个一嘛就是贪污受贿，再嘛就是刁民造反。比如说那个白练教。够了，这就够了。3年前，正是钟文奎坐镇贵州，当时贵州白练教闹得最凶。可是，经过钟文奎的周旋，白练教竟然从贵州跑到云南去闹了起来。你明白这是为什么吗？老师啊，你终究是个大画师，弄权术还是学生技高一筹。你想想，就以这幅画发难，再让贵州巡抚写一奏折，密奏钟文奎至今还和白莲教有来往，皇上就会疑心钟文奎早有反骨，和朝廷不是一条心。皇上，
直隶总督钟文奎他与皇上不是一条心，微臣听说至今他还与分布在云贵的白练教有瓜葛。爱卿所说有证据吗？皇上您要是不信微臣的话，您可以派人到云贵去查实啊。皇上，微臣也是为了大清的社稷着想。朕知道了。大人不好了！家奴王明德和马福被宫廷禁卫抓走了。为什么？王明德和马福从库房中盗走了几幅旧画，拿到雅墨堂去卖，其中有一幅是皇上赐给大人的。雅墨堂老板哈川请来了御画师金敏之，当场就把王明德抓起来了。老爷，怎么了？糟了！皇上御赐的字画被我丢入库房，已是大不敬的罪过。如今竟然拿到市场上去卖，这就是欺君之罪了。金密之拿到把柄，他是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大人，您说怎么办呢？也罢，怕也没有用。祸到临头，只有等着在皇上面前见机行事了。相识本是缘分，相知不容易，何必在乎爱与恨？留下一段真情，彼此都拥有，天长地久才是真。相爱相随到老，陪伴度一生，岁岁月月情更深。经过多少坎坷艰辛的旅程，遇那风吹过一分。今生难得有情人，能知我心的伤痕，抚平我忧郁的苦闷。今生难得有情人，给我快乐和安慰，让我陶醉不后悔。春去秋来有几回，珍惜永久的依偎。今生难得有情人，今生难得有情人。